今年贺岁片不晓得观众朋友看了哪几部呢？电影类型多元，有喜剧风格，也有烧脑剧情片，不过主题曲都是抒情曲风，歌词引人入胜，和电影内容互相连结，让观众看完电影后再听歌，也别有一番风味。梁静茹想都没想过，爱的颜色掉落，故事还没结束你就走。林予晞以电影邯郸李萱萱的角色进入阴间配唱拍 MV， 透过梁静茹的疗愈嗓音带出胡宇威、郑人硕和林予晞之间的三角情感张力。梁静茹想都没想过，我的软弱没人告诉我，你的眼神闪烁，我假装看不懂。有观众看完电影后分析主题曲 MV 和歌词，发现每句都有不同意义。从林予晞和郑人硕的远距离恋爱到发生意外后，三角关系变得复杂，而最后一句歌词呼应大家都放下却变得陌生。春节贺岁电影主题曲都走抒情风，反而更让人留下深刻印象。Ella 陈嘉桦心不名状，曾为爱戎装走心肠，耿耿于怀怎收场？张婧仪双生焰，炽烈的去燃烧，烈焰中紧紧的拥抱。Ella 和张婧仪分别为大三元和神探蒲松龄献唱主题曲，结合中国风元素，让抒情歌也有春节氛围。而港片《廉政风云》烟幕曲风跟电影一样动感刺激。李克勤《廉政风云》烟幕被活埋的世界未看清楚怎了解，困局从不见怪没结果，只懂去猜。歌王歌后春节期间透过电影献唱，用歌声陪大家过年。